好，下面开始上课。上周咱们讲的取缔定式，这周呢咱们继续来学习一下定式。这周咱们学习一下取势定式。谁告诉我什么叫取势定式？这个取势子力一般都走在哪儿呢？想一下啊。徐雨辰，取势定式就是取得万事的定式，子力都在四线。在四线，好，可以加一分。还有吗？谁再能给他增加一点？景云瑞，四线以上。好了，大家发现没有？好多人认为取势只有在四线或者四线以上才叫取势，其实不是这样。这子力你只要走在外围都是取势，不管你在几线，哪怕你在二线，在外围也是什么取势。比如说这个定式上周咱们学过了，星位挂角一间低加，谁来给我摆一下？上周讲过的白棋取势地是不是点三三？谁能继续？徐嘉盛侧身，让我们大家都看见。对，好，回去换一位啊。江敏晨，回去，大家发现没有？这个定式走完后，白棋是不是取得了实地？黑棋取得了外势。看黑棋的子力，它是不是二线也有，三线也有？它的子力基本都在什么？在外围。对，在靠近角上，在里面的子呢？有势力吗？有外势吗？比如说黑棋，是不是还可以继续往外头走啊？还可以继续走，只要黑棋的子力都在外围，那他就可以获得外势，明白了吧？我看刚才有个别同学走神啊，下面我找一个同学啊，给我摆一下，找一位啊，我看看走神的记没记住。比欣然来。必须人怎么仔细观察啊。不是，厉害必须人，我想考一下必须人，然后想那个蒙一下，结果他必须人眼睛是吧看得非常仔细，他发现这有一颗子儿，我偷偷放上去的，对不对？必欣然经受住了考验，恭喜你答对了，加分。这个子儿是不是对于选择这边定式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？这颗子儿决定了这个定式到底应该选哪个，是选刚才江美辰那个还是选必欣然这个？谁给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有这颗子儿的时候要走这个定式，要选这个？必欣然刚才说这颗子儿我看见了，怎么应该？因为如果这样子走的话，黑棋里边非常坚固，这颗子发挥充分的作用。而上回的白棋的这边有漏口，这颗子像废棋一样。对，马应该说的不错。有这颗子选择这个取势定势，黑棋的外势是不是主要在这个方向？那它和这个子形成完美的配合，有大模样。如果走刚才江美神那个定式，然后白棋点三，黑棋切断，然后白棋一排一扳针一跳出头来，这个子作用怎么样？说了，降低，打五折，降低一半的作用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黑棋这颗子必然发现了，
他选的这个定式是咱们今天要学的第一个定式，取势定式。黑棋主动选择取上方的外势，下方呢，黑棋也是不是也有势力？但这边的势力不是黑棋主要的发展方向，因为这一代大家理解一下，这一代黑棋不好围控。比如说你在这一代拆边或者围控，它这地方有拖，这拖是后续手段，黑棋不好围。比如说你搬，那它一扭断，这黑棋不好收场了。你说它下什么呢？它吃这个，然后它是不是可以从上面滚过来？黑棋不行，它如果顶这个，白棋接，然后它硬长，这个味道是不是太坏了？人家白棋，比如说冲一下，这个长是不是都是先手？那你要双，这个白棋跳，黑棋好吗？不好，黑棋不敢冲断，气不够，所以黑棋苦战。如果这拖的时候，你只能长，那这个空就没有了。他再爬，你还是不敢掰，还是有长，那这没实地。所以黑棋的大本营它是在上方，选这个定式100分，选刚才江美辰这个定式呢0分。那再问一下啊，当走完这个定式，大家觉得这个定式到底怎么样？就是你觉得是，假设这边还是黑子儿，假设这样的配置，你觉得这个定式是黑棋满意，还是白棋满意，还是双方都满意，还是双方都不满意？这定式有好多种情况呢，像我刚才说的，比如说我给大家解释一下，定式一般情况下都是什么，就是两分的，对不对？双方都是两分。那有的时候是不是双方都满意？就像做生意一样，对不对？你给我货物，哎，给我商品，比如你去超市买东西，对不对？你买完商品，哎，你付钱的时候，你觉得哎，这个超市的东西真便宜啊，你是不是挺满意的？超市是不是他也满意？他卖给你东西，他是不是肯定赚你钱了？他不管赚多多赚少，他是不是还是赚你钱了？双方都满意，这就是说等价交换，做生意嘛，礼尚往来，大家都开心，这叫双方满意，这是一种情况。还有的情况呢是双方都不满意，有没有这种情况？有啊，就是比如下完一个定式，双方都看不清，比如每人都有两块不活的棋，两条龙，然后两条，每人两条，是不是4条龙扭在一起对跑，一人两块，你是不是也很痛苦？他呢也不好受。所以这种定式有的时候是双方都不满意。那有人问，双方都不满意怎么会成定式呢？因为我不好下，你也不好下，咱俩是不是还是平等的？不能说你得意了，我呢痛苦了，那这个定式有一方吃亏了，就不能长久的存在，所以不能流行，很快就会消失了。那现在这个局面下，谁判断下是双方满意呢，还是黑棋比较满意，或者白棋比较满意，还是双方都不满意？有的时候黑棋挺得意的，有时候白棋挺得意的，那到底是什么情况呢？杨生你注意啊，棋神，黑棋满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有了两颗子的配合，所以他比较满意。你觉得上方这个阵型漂亮，对吧？庞大的一个阵营，而且这个往中央有可能成宇宙流，是吧？啊，黑棋满意。还有没有不同呢？满应该双方都满意。满应该是双方都满意。那你黑棋不错，白棋不差，为什么白棋不差呢？因为是黑的角，白棋后来打入，然后还能掏了。对。你觉得就满意了？坐下。满应该理由大家同意吗？我也不同意，因为我觉得
看情况，我觉得黑棋是不是挺好的？大呀，白棋脚明显小嘛。比心人。应该吃点亏，你觉得后来应该吃点亏是吗？但是这个亏我觉得如果单从吃亏角来讲，感觉是不是黑棋还是占了便宜了？白棋为什么这定式其实双方都满意，为什么白棋可以满意？你们都没抓住一个重点，我以前强调过，就是谁先手，发现了吗？谁先手？白。对，这定式该白棋下了，白棋是不是可以抢先手挂这个角，白棋就可以满意了。那这个确实是你先占的角，我后来的挂角，然后被你夹击，我先手套了一个角，已经不错了。而且这是实地，实地破不掉。你这个呢模样，对，有可能破掉。比如好多种手段呢，比如说有可以在这个地方掉进来啊，打入啊，拖呀，这边啊，多的是下法，所以这个模样不靠谱，现在还不知道能成多少。白棋已经确定的非常多，是吧？有差不多接近十目棋了。对，所以这个白棋先手挂过来，白棋可以满意。黑棋当然这个配置怎么样，肯定不错，好不好？好，黑棋肯定是觉得满意，白棋也觉得不差，挺好的，我可以接受。如果这个定式我换一个，如果现在白棋后手就完了，如果现在白棋还需要补棋，比如他做活啊，比如他就举一个例子啊，假设他需要做活，那现在该黑棋下，那白棋还能下吗？白棋输了，绝对不能下。你后手落一个后手，然后被人家快速的扩张展开，那白棋大败，明白这个道理了吧？所以下完定式要判断，首先定式好坏，第一个就是看配合怎么样，不错。然后你当你觉得不好的时候，你发现还有一个就是什么，你获得了先手，获得先手是不是能得到补偿？你可以抢占有利的要点，下一个更大的棋你可以找，由你来选择。如果这个棋白棋就是说不能获得先手，刚才说了，那黑棋已经大胜了，明白这个道理吧？所以先后手和配置特别的重要。好，那这个定式基本上都会吧，以前咱们大概都接触过，现在呢咱们不作为重点，看下一个取势定式。挂角，先位挂角，跳小飞进角，下一手，哎，三三是不是地球人都会？不，这个是取势定式吗？不是，下一个就是夹击，对，这个是取势定式。为什么取势定式呢？下一手白棋，谁知道白棋只有走哪里？只有走哪里？他一般只有走哪里比较好呢？王先成，对。三三是比较好的下法，当然你要说特殊的也有，比如还有人靠也是有的，但是靠的话黑棋肯定不怕，黑棋就搬嘛，你这一颗子儿顺着劲儿，是不是黑棋就走好？黑棋是不是越走越厚？所以白棋一般它就是直接进三三取实地，你看一般就是你得到了实地，对方呢肯定要取外势，因为你都进到里面去了，他子儿自然走到哪去了？走到外面去了。尖挡住，再虎过来，黑棋获得了外势。下一手白棋手筋连扳，连扳是给黑棋制造弱点，给他找麻烦。你现在是不是断吃？然后白棋接上。下手黑棋争死，这个定式下到这儿可以告一段落。下面呢有两种下法，一种是白棋脱先不走了，就这个地方不走了；还有一种是白棋要走，可以飞。
这是好行，这个地方飞是漂亮的形状，因为飞下一手还可以继续飞，它可以后续连贯，就是让你不好办，因为你不能爬，爬的话它正好虎住，这个形状飞起漂亮，爬是不是凑别人走好行？对，飞一个是漂亮的形状。我说了两种下法，一种是飞，一种是不走。那我问一下，为什么可以不走？为什么可以不在这儿走吗？我看他听懂没有啊？看他脑筋在不在跟着老师转。王一凡，因为白鸽是活体。对，就这么一简单理由嘛。这个是不是活的？活体永远不会活。不是活的话，是不是可以不走？对。那你杀不死吗？比如说黑棋试一下，跳一下，白棋走哪里做活？看他会不会啊？找一位。卢轩，你觉得黑棋跳的时候，白棋脚上走哪里可以做活呢？考验你一下。因为你死活不是不擅长嘛，你越不擅长的话，你越应该挑战它，知道吧？多练你就进步了。黑棋跳要杀你，你白棋走哪里做活呢？说吧，或者上来摆下一城。换一位啊，赵伟翔，你觉得黑棋跳的时候，白棋脚上怎么做活？你能活吗？大胆的说。跳。你来摆一下。我不知道跳是哪个。跳过的。想想啊。你怎么想就怎么下，别人说的不一定就对。按照自己啊要有自信。走棋快点。跳一个。不行，我先不是好的选点，再换一位啊，刘天硕，这个请回，这个还是有点问题啊，难道做活咱们杀棋次序，做活次序，咱们死活什么时候做活次序？你挡这个挡是什么意思？对啊，扩大眼位啊，杀棋是不是第一步缩小眼位？做活扩大眼位啊，眼位又太小被人挤爆了，挤死了。挡住，黑棋跳是先手跳一下，白棋挡住忍耐一下，也就是说被黑棋占一点点便宜，白棋是不是可以脱先？那我问你再提个问题，既然下这个定式的话，白棋继续飞，我问一下这手飞的价值大不大？为什么？请举手。这手飞的价值大不大？价值没人敢答了，害怕答错吗？谢嘉盛，大。为什么？因为他飞后后面还可以飞。嗯，嘉盛说因为飞了以后还有后续的，还可以飞起来，头是不是越飞越高？我要飞得更高。越飞越高。对，飞得更高，摔得更重吗？好，所以嘉盛说连续飞，待会儿是不是更帅？是不是再飞展翅飞起来，连续飞飞飞飞飞飞，是吧？确实，加上回答正确，这个飞价值非常大。既然定式后续手段是不是有这一手，它就是大的。如果小的话，会有这种选择吗？不会的。那如果价值不大，老师肯定说这个棋绝对不能再走了啊，一定要脱先，因为你这个太小了，没有价值，走它干什么？不可能。所以这个飞非常大啊。如果你不飞的话，黑棋先手跳一下，可以欺负一下你，知道吧？但是呢，飞是绝对的吗？不是，因为外面有更大的棋的时候，那这手飞不一定有别的地方大，外面还有几所呢，还有大场。那我再提一个问题，这个定式再提一个问题，请问这个子儿是被争吃了？
跑不掉。假设这个子是这边黑甲啊，换一下啊，这个甲是黑甲，你看扭羊头争吃跑不掉。那问一下，白棋和黑棋这种交换啊，白棋连扳被吃掉，白棋亏了还是便宜了，还是不亏不便宜？你觉得他亏不亏？他本来是不是可以不连扳呢？连扳是不是相当于送人嘴里吃了？吃吧。黑棋说，那我就不客气了，我就断了吧，你争吃。他明显白棋送一颗子。问一下，这个黑棋吃掉白棋的价值大不大？大胆说呀，怎么想的怎么说。有人着急了啊，满应该大。为什么大？这题调是这样是吧？后提花是吧，开花漂亮。假设不下的话，白棋可以再打过来。黑棋不是这个已经吃掉了，就是说咱们说黑棋吃掉这颗子的价值大不大？争吃回去就要这个就行了，不用说别的。大不大？大呀，这肯定大，拔花了，黑棋这么厚。那我问你，白棋亏不亏？白棋连扳送吃亏不亏？如果亏的话，以后谁还敢下？屈一晨不亏，因为他是先手。他是先手，他以后可以干什么呢？想想。可以抢大局。可以抢大局，那这个人死了还是大呀？还是大呀。大家发现没有，这个子死的是很大，但是白棋呢，它可以干这种事儿，比如说挂个角。挂个角，你正常是不是要么小飞，要么低加低加，要么跳，那他就跑了。跑了，对吧？那现在正常来讲，黑棋是不是只有拔了？然后大，哎。二打一，你这个地方是不是占便宜了？但我这边呢？也占便宜。没错，也占便宜了。所以这边的损失可以由右上角来获得了补偿，懂了吧？这相当于引证，是不是相当于保险？比如对上保险了，保险公司是不是给你补偿了？你这边损失一点，意外损失，然后上方可以保险了，对，所以这个叫什么？一句话来形容这种，通过什么来获得便宜？谁知道？不是买保险啊，咱别说比喻了，基本上这叫什么？机器人，不是弃子，这个叫引征啊，引征围棋术语是不是引征？引这个征啊，这刚才这儿没死的时候，通过引征要跑出来。黑棋说我看见了，如果没看见就坏了，没看见的话他会应小飞或者跳，黑棋就跑出，白棋跑出，提掉我就可以双飞。好，这个定式取势定式会了吗？我再来摆一遍啊，我摆一遍，我看看，我就可以找一位同学来试着摆。挂角，跳，小飞，夹击取势，然后白棋进三三，黑棋尖，白棋挡住不让它切下来，然后黑棋虎，白棋连扳，黑棋切断。白棋接上，然后黑棋再争，以后白棋是不是可以引争？但是现在是不是白棋获得了先手？也可以继续走，也可以获得先手抢大场。这个定式是两分，谁来给我摆一遍？摆对的可以加一分啊！看看。这几位同学怎么这么积极啊？这几位，其他同学没举手的就特别不爱举手，然后老举手的特别积极哈。有的同学、哎、积极的
对不对？够着，就跟要扣篮似的，就这样，手伸得特别高，是吧？摸高，啊，找一个人啊，王先成，你来摆一下，侧身，这样吧，你个儿高，你摆这个角，我看换个角你会不会？来吧，黑棋挂白棋，走吧，考验一下，对不对？要不老摆左下角，有人左上角不会，换一个角，嗯，别出声音啊，不要干扰他。好，回去。你说。如果黑棋连班的人还是断了这儿，断这儿他就粘上。走这个呢，形成了作战。混战。对。这作战，好像黑的也不怕吧？白的上方也没活，他这个角是吧，上方都没有活。好了，那我再提个问题啊，飞的时候白棋夹击，黑棋能不能跳？能不能跳起来？再来白棋会走哪里？谁知道？张敏晨，你说。嗯，先生呢？你觉得像这样谁好？谁？为什么白棋好？就是黑棋还没有活是吗？然后白棋有根据地，黑棋没有根据地，所以这个是白棋好，黑棋亏了。正确，江美晨判断非常准啊。这个变化明显是白棋便宜了。为什么黑棋不好呢？我换一种方法教给大家啊。在围棋里面有一种判断定势好坏的一种非常好的方法，叫做首割法。咱们中国国家围棋队对经常会用，尤其是于斌九代，他特别喜欢用首割法。于斌九代是首割王，他经常我看他复盘的时候，他老是用首割法来判断定势和一些变化。首割法什么意思呢？首割法不是用刀割手啊，首割法它是什么？它是对西安社来形容一下什么叫首割法。就比如说你说。啊，行，这样我知道你什么意思，你现在表达不清楚，你先回来吧。还是趁大家头脑清醒，我给大家解释一下首割法什么意思呢。它就是把形棋的次序可以颠倒，或者通过对来对改变次序，懂了吧？有点类似于慢动作回放，像电视里面慢动作回放，是不是看得清楚？比如说运动员，对不对？比如踢足球射门进球，精彩的射门，你是不是能看见啊？慢动作看见了吗？然后看他做慢动作过人的时候，他是不是有这种精彩回放？对，慢动作看得清楚。那现在咱们围棋里面这种慢动作回放，就可以把它通过次序的改变来了解到底为什么便宜了，为什么吃亏了。看着啊，咱看一下正常的定式，挂角，对，动作非常慢啊，跳。飞，尖三三，哎，正常是应该猜这个是两分。对。黑棋和白棋都有根据地，都活了，有目，
有眼。这时候黑棋突然间他顺序改变了，他没有走一个舒服的差，他跳起来了。这个跳价值怎么样？看不清，因为这太宽了。是你的地盘吗？不是，白棋再加过来，那肯定是黑棋往中央草肚皮再走了一手。银边他是不是没有拆？他是不是应该拆金角银边草肚皮的银边？拆二有目有眼，结果你跳一个，气势很盛，但是白棋加过来的话，黑棋没根据地啊。所以黑棋有把握吗？没有把握。明白这个手割法吧？我通过这个手割法，就通过拆二和跳下来次序，我把这拆二省略了，我改成跳，你就发现黑棋这条棋不对。再来加，肯定是白棋便宜。那刚才咱们说了，黑棋不能跳，黑棋要尖，然后白棋再尖了和去势。好，再看今天咱们要学的第三个定式啊，第三个定式也是很简单。先位大家知道吗？知道。大飞手脚。哦。大飞手脚，这个变化。知道。咱们先提个问题啊，请问下一手黑棋走哪里？还该黑棋下啊？假如说黑棋还要走一手，他走哪里配置是最好的配合？就跟打拳似的，我这两只手放在哪儿最好？是不是放在这儿最好？又能护住脑袋，护住身体。你两只手这么放，这样打拳击行吗？不行。所以这个子儿是不是也是摆姿势？你怎么摆最好？黑棋怎么摆？这一拳在这个位置，另一个拳头在哪里呢？摆的比较好的姿势，摆个 pose 也可以啊，就是你摆个做个造型看看啊。谢嘉盛现在，看谢嘉盛的造型摆的怎么样？好，谢嘉盛有点猥琐啊，这造型。还对，要猥琐。这两只拳头不是这么样，是这样。对，你怎么不这样？这样挨打的姿势不是准备攻守兼备是吧？又可以防守又可以进攻。好，找一个啊，王一凡，看王一凡呢姿势摆的怎么样？王一凡走到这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再来一个。好，现在我给大家四个选点吧。 A B C D 四个选点啊。 A B C D 好了，这四个选点你认为哪个最好呢？我给大家15秒思考啊，每人都有一次机会做一个选择题，只有一次啊。想一下你觉得哪个配合是最好的一招。好了，时间到，选 A 的先举手，只有一个。好，选 B 的先举手。好，选 C 的先举手，选 D 的先举手。另外好了，我告诉大家正解应该是 D， 这是完美的配合。对，这个你看大飞走完小尖，漂亮的一手。为什么这完美配合呢？现在主要是你大飞手脚占了边，但这个脚上有点三三的手段，如果通过这小尖呢，你这个点三三就活不了了，打劫都打不了，被黑棋挡这里面现在是静死。如果你要是走大了，走这个小飞，那人家一点三三，这里面不能进他，对，打劫了。比如说你挡的时候，他就最笨的一盘，你顶住他一搬一虎，是不是也可以打劫？好，打劫再提回来，所以这是打劫。小飞虽然大一路，但是他这个
脚上是不是白棋有手段了？点三三不能进山，麻烦。多一路的话，你脚上不安全，肯定失败了。斜压上这个太猥琐了，是吧？空太小，明显可以多扩张嘛，还照顾一下下方。啊，再提个问题，你认为这个脚上这是最好的配合，你认为这个脚上最差的配合在哪？最差的配合，常见的错误啊，容易犯错误，就是什么叫容易犯错误？你比如说有人说，哎，最差老师下这最差，这我还用你说吗？谁还不知道一一是最差？但是这个错误是不是连那个入门的都不会随便犯？因为入门的时候老师就讲不能下一线，一线死亡线，二线失败线，所以这个不能叫常见的错误，对不对？这就不根本就不用想了，这人脑不像电脑，人脑就已经把它排除了。所以现在就说容易犯错误，我指什么？就是说水平低的，比如说五级十级的，他容易犯的错误他还觉得挺好的，他肯定不觉得这个不好，就他觉得挺好的他还下出来，但是他不知不觉中犯了错误了。你觉得下的容易犯错误点在哪里？配合差的，必须让来摆下这个。为什么？嗯，没错，毕欣然答对了，加分。这时候最差的就是这个叫什么？双大飞。这双大飞配合极差，这个是最好的。双大飞你还不如这个小飞呢。小飞这个脚上是不是虽然打结，但是还好一点。这双大飞最差，还不如要么你就多走点，走远点也还行。你下到这儿的话，这脚上一点三三，最后打结活，打结活的话，黑棋很麻烦。对，比如说点三三，你挡人家盘，搬，挡住，活，打吃。白棋假设要做结的时候，白棋是什么时候来做结？谁告诉我？白棋是不是肯定结他有利的时候才来点？当你打的时候他劫才有利，也就是黑棋打不过白棋的时候，说白棋才来，他就打劫的时候比劫财，每颗劫财像一颗子弹，白棋认为兜里子弹多的时候他才来呢，端着枪嘣一枪，一个劫财再掏子弹，他子弹多啊，跟你对打你肯定打不过。白棋肯定不会很笨，是吧？他说啊，我没有劫财，没有子弹，我拿把空枪过来跟你打得了吗？打不了。所以他现在既然敢做劫，他是不是劫才多啊？好了，像这样的话大家发现白棋一旦劫打赢了，黑棋是不是不好办了？黑棋的子是不是基本上都没什么用了？这个子是不是没啥用？所以双大飞配合不好，而且这个错误非常常见。有的人认为这个双大飞脚大，其实脚大吗？并不大，有点三三的弱点。如果再补棋，是不是只有走谢家胜的了？如果白棋不来点，黑棋再找机会补一手，再补一手，这个角能守住了。但是不是这手角虽然守住，但你是不是花了四手棋？你那四手棋效率不高啊！那四手棋随便我走哪儿都比你强。比如说我四手棋在这样，大家觉得我这四手棋比你那是不是帅多了？你这个棋太窄了嘛，两翼张开你的鸡翅膀，我这两翼张开是不是老鹰的翅膀滑翔过来？你这是不是太短了？对，你这么飞，我是这么飞，所以黑棋呢，对，四手棋效率不高，这样的话三手棋是不是就不错了？那好，咱们今天讲一下最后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定型，就是黑棋大飞是要白棋点三三，然后黑棋呢取势挡住，白棋盘，黑棋搬，白棋搬，注意次序不能错啊。当黑棋虎的时候，白棋要先打吃，黑棋现在只有粘，然后白棋再搬粘，
黑棋虎一个，白棋粘，黑棋吃掉。好了，这个定式总成这样就结束了。结果是黑棋取得了外势，取势定式，白棋获得了实地角上。我想这个角是死的活的，为什么？有人说活的，为什么活的？有人说死的，为什么死的？为什么啊？理由很简单，一个理由，每个人都知道，但是能不能说出来呢？表达出来，马英干。因为他是八步脚。恭喜你，要的就是这句话，听懂没有？脚上死活是什么？一句口诀，谁来背一下？马英干加分了啊！几个人？六死八活七看。对，六死八活七看先。六木脚是不是死的？补不活，补都补不活。八活八木脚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八木脚八活啊！这个八木脚，这是不是也是八木脚？都是景活，不用补齐了。七看先，比如说脚一眼，这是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七木脚谁先走？黑先，白死，白先，白活，对不对？黑先随便一搬他就死，眼位不够，所以六死八活七看先，现在是。八，脚上是进火，还需要补齐吗？谁要在这补一手就打屁股啊！对，好了，像这样，大家觉得，哎，这个定式下完后，你觉得提个问题啊？你觉得是黑棋好，白棋好？为什么？仔细给我判断啊，看谁理解了啊。这个定式咱们判断很重要，你要不明白这个道理，你以后定式选择会出现困惑，就想为什么我觉得这个不好，或者我觉得那个好，我觉得这个亏，到底怎么回事呢？这几位同学太积极了，表现太好了，今天这几位。好，王一凡你说。2分。为什么2分？因为白棋获得了实地，黑棋获得了外势，所以是2分。这一次2分是吗？那我问你，王一凡，别急，你觉得这个定式从价值来讲谁好？你觉得差不多是吗？黑棋稍好一点是吧？白棋获得先手，你坐下。王一凡答对是2分，但是王一凡没有完全说出来为什么。王一凡判断是准确的啊，但是你的理由不够充分。我再找一位谢嘉盛。用手割反就是啊，你先别手割，你就告诉我吧，你先放着。这先不用手割，你先回去。这个谢嘉盛成手割小狂人了，随便老就用手割，习惯是挺好的。但是咱们这个先不用手割。你知道为什么这个定式是2分吗？那我再问你，这个定式黑棋你觉得啊，假设谢嘉盛你要选，你选谁啊？选白。我怎么觉得黑棋比白棋好多了呢？白棋几目棋？8目，最多8目，有可能被人家搬搬是吧，还不到8目棋。然后那个黑棋这个外设多少目，谁大概来评估一下？好了，黑棋外势我觉得对，肯定有30多目价值。这黑棋太厚了，厚不厚？这不是外势，这成后势了。哎，为什么这个大概7-8目棋的角，咱们这边居然有30目以上的价值？而且30目以上看配合，如果配合好还不止呢。那为什么？那就差一个先手，难道我宁可不要先手我也选黑的，是不是？太漂亮了，那为什么还是2分呢？难道大家都看不出来黑棋好吗？黑棋为什么好的白棋还能接受呢？我问的是为什么白棋能接受。因为这个角原来是黑的。你说的还不够充分，你先坐下。毕欣然，这个角原来是黑的，而且黑棋是还补了一手。对，这个角人家不只是黑棋的星位，人家还有个大飞呢，是不是2手棋啊？数一下黑棋几颗子儿？2颗子。
九颗子，白吃几颗子？七。当然了，你才七颗子对九颗子，他比你多两颗子，价值能一样吗？比如说一个七岁的和一个九岁的打谁厉害，肯定九岁的比你大两岁，高两年级。哎，停，就是按照他俩的强壮程度和能力来讲，是不是九岁的要强？然后这颗九颗子的时候也比你强，肯定比七颗子的强，明白了吧？那人说，老师，那我也不能接受，我就选这个。别急，棋盘上是不是一人下一步？好了，我这边随便扔两颗子，一个两个啊，哎，这两个子价值大不大？大。那现在这是不是七颗白子？对。这是呢？加上这两颗，哎，合在一起等于这个奖上七颗加这两颗子，九颗子对白棋对黑棋这九颗子，这是九对九，这两颗子加上起来，它的价值你发现白棋不差了吧？因为白棋这个角的目数加上这个的上方的配合也是九颗子走出来的，你也是九颗子走出来的，这才是九对九公平的。光比这个左下角肯定是黑棋好，因为你先走了两步棋呢，脚上星位大飞手脚，这事本来就很大。比如说这个，难道我先走两手棋不大吗？你白棋后来的话，你怎么都不如黑棋好，是不是？所以子儿多呀，所以子儿多是不是也是判断定势的一个很重要的内容？你看判断，首先判断定势好坏，配合周边的配合，还有就是先手后手，这是谁先手？白先啊！你黑棋先走了星位加大飞，我还能先手活甲？我还有追求吗？没有了，我能活着就不错了，我已经很开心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我没被你打死打残，我已经很开心了。我还怎么着？我难道说我花七个子把你九个子给你打趴下了，能吗？而且。你两颗子，你还好是星位大黑手脚，你要是这个无忧脚，我过来我活都活不了，我能活吗？我后手都活，后手活都活不了，别说那还先手活呢，是白棋已经可以了，明白这意思了吧？啊，所以这个定式大家这么认识就明白了，就说点三三是可以先手掏掉大飞这个脚。但是呢，白棋点了角，黑棋的外势是不是过强？什么时候才能点角？之后。很早能点吗？不能。什么时候才能点？就是，对，先把大场抢了，让他的外势不能发挥的时候，你才能点角。如果很早就点了，你就亏了。啊，他就发挥了。对，你像这边空的，这边空的，你下来就点三三，肯定白棋不行，因为这黑棋太厚了。后势形成的越早，威力呢越大。这个随便走走，大家好了，这地方我就不摆了。假设这边这样的啊，假设白棋都有子了，那黑棋走完这个定势，它对这边的威力怎么样？就没那么多了，因为这个地方白棋先拆边了，所以白棋现在他肯定对付这种棋，先不要点三三，是不是先拆边都挺好的？好了，今天咱们学了取势定势，总结一下啊，取势定势，子力全走在外围，越早取势越便宜，越晚取定势呢，对，越晚取势他越亏。我记得以前有一位高手，他就来判断走取势定势的一方，就是这不是四个角吗？比如说一二三四，这是不是四个角？第一个角，假设啊，我挂角，你来夹击，点三三，白棋亏吗？哎，白棋取势，黑棋取实地，取实地的一方肯定就是捞了实地，但取外势的一方肯定不亏，因为第一个角是不是很早就取外势了，是不是可以的？第二个角再取势怎么样？是不是一共四个空角？第二个角如果。再取势，我比如说啊，就是走完这个角，
我就给大家讲讲取势，就取势它到底什么时候时机很重要。现在是第一个角，这边三个角都没下呢，然后白棋取白势，黑棋取势，取势的一方肯定不亏，多数是不是能占便宜，外势形成的很早，我通过这个外势可以扩张啊，然后可以中央啊，宇宙流啊，所以第一个角取定势，取外势是可以的，定势选择取外势。那第二个角再取势呢？对，第二个角再取势呢？不，第二个角再取势也还可以。它晚吗？肯定不晚。对，比如说白棋挂，黑棋同样也一见地价，白棋假设还是点三三，黑棋取得这个外势是不是跟上方一样？黑棋亏吗？也不亏。第二个角是不是也算早呢？但是第三个角再取外势呢？对，一定要敲警钟，第三个角已经是晚了，就因为周围都有配合，有配合有子力，有可能消掉你的外势，所以第三个角取外势的一方有可能什么吃亏。假如三个角都走完了，最后一个角再挂角或者再选择定势的时候你还取外势，多半怎么样？亏了，因为外势形成什么太晚了，懂这意思吧？然后等最后呢，就是如果都下到官子的时候，你外势还有威力吗？没有，因为官子都定型了，最后剩官子了，然后你不能攻击了，不能为大模样了，最后外势都废了，成废弃了。所以外势，我提个问题，我看他听见没有？那个郭先生，外势什么时候形成最好？你这句话不能形容我的，不能完全来回答出来。我问什么时候对形成外势最好？很简单一个问题，刘天硕。刚开局的时候。刚开局还有吗？还有。最早的时候。对，越早越好，记住了吗？越晚呢？对，越晚这外势可能越没用。对，越早威力越大。比如中央开花三十目，是不是很早的时候威力巨大，中央开的花，但是你如果开花开得太晚，那你那朵花有可能都没什么威力，人家周围全都是活棋，你一朵花你就拔一个籽你可能都不活呢，最后可能死了呢，对不对？所以外势提花也是越早越好，明白了吗？好了，这一课就讲到这里。